微波炉的神奇妙用，还不知道你就亏大了。1. 自制冰糖葫芦，白糖和水3:1混合，中高火加热2分钟，得到1碗糖浆，把事先串好的水果放进去转一圈，一个自制冰糖葫芦就搞定了。2. 把这些蔬菜全部丢碗里，来一点虾滑，再来1块黄油和1块咖喱，加入番茄酱、酱油和半碗清水，送进微波炉叮5分钟，捞出来给它拌一下，浇点番茄粒，再叮5分钟，香喷喷的奶香咖喱就搞定了。妈呀，这香的流口水啊！重点是10分钟就行。3. 假如你有一个微波炉，你就来点虾片，像这样摆好，送进微波炉，高火来个1分钟，暗中观察，哇，膨胀起来了。无油虾片制作完成，真的嘎嘎脆。爱吃辣的来点嘶哈嘶哈的烧烤料，听着声音觉得咋样？4. 如果你有一个微波炉，你就能快速得到一份好吃的番茄炒蛋。2个鸡蛋放入碗中打散，盖上盖子送进微波炉，高火2分钟。叮鸡蛋的时候刚好可以捡个番茄，叮好了，鸡蛋弄碎番茄放在鸡蛋上面，高火再来2分钟，最后放入盐鸡精还有生抽番茄丁，过后出很多汁。好，想有个米饭拌一下。5. 如果你有一个微波炉，你就可以吃上一份热乎的饺子，碗里放入饺子，加入开水，水量超过饺子送进微波炉，高火8分钟，叮好了。离了微波炉我可怎么办呀？6. 碗中倒入1杯大米，先用清水洗一遍，再加入1.5倍的清水，浸泡20分钟。微波炉中放个盘子，放入泡好的大米，高火叮5分钟取出，用筷子戳几个小孔，加入一点点清水，再叮5分钟，米饭就蒸好了，晶莹剔透，香气扑鼻，非常好吃。7. 切好的水果放入微波炉，中高火叮半分钟。来大姨妈的姐妹们，再也不用担心吃水果会肚子疼了。8. 平时我们用微波炉热菜，是不是每次只能热一个菜？其实我们只需要准备2根筷子，把它放上去，就可以轻松热第2盘菜了。我们再准备2根筷子放上去，就可以轻松热第3盘菜了。是不是只用开1次火，就可以轻松热3个菜了？9. 鸡蛋这样煎，热油会溅到脸上，直接打个鸡蛋，加点油，用牙签戳几下，中火微波1分半就搞定了。10. 薯片受潮变软，直接中低火1分钟，就能重新变得又香又脆。11. 洗干净的红薯裹上厨房纸，放入水中浸湿煨，锅炉高火12分钟，不要直接用手拿，会很烫。最后香甜的烤红薯就做好了。12. 猪油切大块，放进可微波炉，加热的碗中保鲜膜扎孔，微波炉高火5到6分钟，猪油这样熬好了，熬出的油好清澈，也不怕熬糊了，放凉后就呈现出雪白的样子。13. 小葱切成段，加入食用油，记得盖上盖子，高火3分钟，香喷喷的葱油拌面就做好了。14. 碗里倒入鸡蛋，少许盐和食用油，加1.5倍的水搅拌均匀，盖上盖子，中火加热4分钟，撒上葱花生抽，就是嫩滑的蛋羹。关注秋雪，学习更多实用小妙招。